这个视频是用第一视角来教大家挖掘机上拖车。第一步，我们先用铲斗把拖车的梯子放下来。上拖车之前，我们一定要确认挖掘机行走和拖车的宽度。我们也可以先支车，让挖掘机的履带搭在梯子上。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，上拖车时不要偏左，也不要偏右。初学者上拖车时，尽量把油门调低，动作变慢，这样挖掘机更容易控制。我们可以利用大臂配合行走，用铲斗支车来减少挖掘机的晃动。当挖掘机完全上在拖车上时，我们继续慢慢地往前走。当行走到位时，我们旋转过来，稍作调整，继续往后走。大家记住，我们只要在拖车上做的一切动作，一定要越慢越好。最后，我们把拖车上的梯子再抬上来，再把挖掘机的大臂尽量放到最低的位置。怎么样？大家学会了吧？